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百事大看点，我是主持人马杰。更多更新的独家视频上百事 TV APP 关注只有独家。今天的独家视频呢，我们继续来关注梦圆东方2022东方卫视跨年盛典。昨天呢，我们已经率先为大家揭晓了一部分嘉宾名单，今天我们继续。在东方卫视，你怎么能找到喜爱的那个他？追光吧正在东方卫视热播，节目中追光者们以音乐竞演的形式追光而上，用无畏的勇敢态度创造出了更多具有时代性的作品，在这个冬日带给观众无限的力量与感动。因此在本次的跨年盛典上，两季追光者们都将带来精彩的演出，把追光而上的力量带给每一位观众，这其中包括张卫健。我害怕你要照顾我，担心得出一点段容，而我病床中反复内疚，令你太心痛。谭健次，照射序幕即将被拉开，成千上万眼珠子昏暗中飘散。Ooh, I see you, see you, see you every time。的风采，爱换我崇拜。张傲月，亲爱的人。这么长的时间陪着我。萧顺尧，我们拥抱，我们奔跑，我们选择了要在一起开怀大笑，就算再遥远再困难再疯狂，依然纵情燃烧。追光来袭必然惊喜不断，而和追光者们一样充满了音乐态度的还有个性十足的歌手王嘉尔，能唱能跳又会创作，他的现场表演想必也是惊喜连连。无所谓每天擦干眼泪，无奈只剩下自己面对。 I'm on my own， 就说服自己 like I'm feeling good right now， I'm feeling good right now。如此一场音乐盛世，怎能少得了我们充满活力的金曲青春代表团？李文翰、黄明昊、郑仁宇等都带来了属于年轻人的专属音乐态度，燃爆这个冬夜。骄傲放纵，谁也吹不回我纯净花园，任风吹任灿烂会不灭，是我尽走的生活。新人来袭，老将们自然也是不甘示弱，张明敏、周慧敏、古巨基、韩红等一众实力派唱将前来应战，什么叫做宝刀不老，大伙可都瞧好喽。新客旧宿要茶会更加香甜，幸福的歌声传遍四方，就算身在他乡也改变不了我的中国心。我们东方卫视的老朋友演员黄渤这一次也会来到跨年盛典现场，说起来这也是他和张艺兴久违的再聚首，不知道这哥俩碰到一块儿会不会在现场带给我们什么惊喜合作呢？值得一提的是，本次的东方卫视跨年盛典还会有很多来自各行各业的平凡英雄来到现场，分享他们真实感人的故事。这其中就有用音符谱就大爱奏响锦绣中华的国家一级指挥曹鹏。书写故事用心记录生活的香港作家文化学者李淳恩，以真情呵护温暖童年的小学校长时代楷模吴荣锦，还有一群与香港回归同龄的青年代表，他们将共同携手为我们展现这个伟大时代里的不平凡的群众精神，也让观众收获一次新的洗礼。记者邵春丽编辑报道。